这才不能放冰箱，浪费电。谁说的？饭菜就应该趁热放冰箱。之前有人做过实验，把热气腾腾的饭菜放进冰箱里，结果就耗电0.046度电，其实就相当于多开了几次冰箱门而已。但是如果饭菜温度低于60度的话，细菌就会开始生长繁殖。所以趁热把饭菜放进冰箱里，其实是不给细菌生长的机会。尤其是现在夏天，吃完饭后就可以把剩菜包上保鲜膜，立刻放进冰箱。那你们知道有哪些东西是不适合放进冰箱的吗？